真的。那在这种时候当然心里面很不舒服，对不对？你就是有这种同理心，嗯，所以对于有这样状况的朋友，对，你会特别感受深。对对对，其实我觉得当大家觉得你和他们不一样的时候，嗯，他们就会把你当成个标靶来，嗯，来去攻击。嗯，对，而且现在就算不是人身攻击，嗯，网络那么发达的时代，他用网络上面只需要在上面 po 你的一些事情，嗯，把你的照片丑化也好，或者就是用文字来攻击，其实这一些已经足以让一个人去伤害自己了。对，对，所以我希望这支影片，希望这首歌可以影响到很多的人，嗯，就是不是说要去影响那些正在霸凌正在歧视的人，至少可以影响被歧视被霸凌的这些受害者，嗯，可以勇敢的去站出来，嗯，因为当你不再怕他们了，当你勇敢的站出来了，当你勇敢的做自己更爱自己的时候，其实他们会退缩，是，对，他们也许也就变成一样了，对，一样的心态，对啊，因为被攻击你会反击啊还是什么的，嗯，其实他们反而就会觉得说啊有效果，是，就是哎你怕了还是，嗯，哦你这个了，反而就是如果你根本就不怕他，就让他来让他写，你管他，你继续做的，嗯，那就像之前就像有一些像蛇精男，有没有像他们中国的一个微博的，嗯，那些网络红人啊等等的，嗯，那大家攻击他随便啊，他一样照顾，他过得更好，他过得更开心的时候，嗯，大家反而不会去攻击，反而就会觉得说为什么，嗯，就为什么他这样子，其实就是自爱啊，用比较正向的眼光去看，对对对，哦，其实在我身边的朋友对于这个性向问题啊是蛮两极的，赞同的非常赞同，不赞同的呢非常反对，那也常常会有朋友就问我说就好像要选边站一样，他们说你赞同吗？一定要我这样回答？我说我觉得我没有这个条件跟理由去赞同或不赞同别人，对不 对, 对，因为这是他有他的权利，我们完全就是一个站在尊重的这个角度跟态度来对待他们，我们不应该说他因为有这样的性向他天生的他会有这样的性向，我们说你这样不可以，每个人都有选择权，是是，你不能说哦我是异性恋，嗯哼，大部分人是异性恋，嗯，所以我是对的，嗯，所以我们应该要站在尊重的角度，没有绝对的对错，是就是要一个尊重啦，其实是彼此尊重，嗯，这是很重要的，没错，而且我们也不能要求每个人都要变得跟我们自己一样，啊，是啊，对啊，嘉豪呢，嗯，你应该有认识一些朋友是，对，我认识过一些朋友是这样，但是比较少，但是我跟他们比较没有这么多的接触，嗯，也不是说我去其他，就是怎么讲，但是我也不会特别去歧视他们，还是这样，嗯，就是我觉得其实大家都是都一样同一种人嘛，因为大家都是同一种人，就是就算你今天你是同性恋还是这样，我就觉得说大家没有必要去反抗或是这样，因为他们也没有爱到你啊，因为他们就只是想，他们就喜欢这样子，嗯，就是他们是这样子的个性和这种想法，嗯，然后只是我们是，我们也不能说我们是一般人，我们就是这样，就是你不管今天喜欢谁，是那都没有差，对我来说我是觉得都没有差，所以我不会特别去讨厌他们还是这样，反正人与人之间就是彼此互相尊重，嗯，是不是，大家各过各的，只要是一种正向的想法，嗯，就好啦，是不是，要努力的过自己的人生啦，对，要对自己人生负责，嗯哼，你选择哪一条路其实我觉得都没有真的对或真的错，是，对啊，嗯哼，只要你不是祸害人间就好，没错，是吧，对，你坏事做尽了，你再怎么样标榜我是哪一种人那又怎么样，嗯，你有坏事做尽吗？没有吧，没什么东西，没什么坏事，没什么坏事，这边都没有了做坏事的，我一个垃圾都不敢乱丢呢。我有的时候看到我还忍不住，尤其是在电台里面，有时候你看到有人丢垃圾，卫生纸在那边，你就会什么，就会想去把它捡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当然大家都一样，彼此尊重都一样，都一样，所以我们最后也还是要来一样一下，好啊，再听一次这首好听的歌曲。非常谢谢今天包括我总共六位，嗯，啊，对，谢谢五位来宾来到我们的现场，谈得很开心，我们也希望
这个正向的鼓励人心的，不管是歌曲或者是微电影 Julia 都能够非常的受到欢迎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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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。我们在歌曲声中来做一个完美的 ending、yeah. 谢谢，我们下次见咯。好，下次见。站在街口谁身旁，畏惧眼光在闪，左顾而右盼，躲躲而闪闪，只想找个伴。即使你没不一样，也会为爱而狂，跌跌又撞撞，绕了几个弯，却依然坠入无边黑暗的港。你其实没有想象中坚强，却依然坚持对爱的渴望。现实压抑真实的自己，眼光怎么那么的犀利？彩虹的颜色其实很美丽，绽放着浪漫温柔的气息。请勇敢做回完全的自己，你会发现真实的你最美丽。伤感只能自己尝，其实我们都一样，都会为爱受伤，这不能选择，也不是选择，谁选择走这条荆棘难关。你其实没有想象中间，却依然坚持对爱的渴望。现实压抑真实的自己，眼光怎么那么的犀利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在歌声当中结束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收听。桂华祝福您事事顺心愉快，请您别忘了明天下午1点到2点按时锁定桂华为您服务的生活加油站，我们明儿见喽。也需要人伴。